又是乱买的时候了。你看，你看，让我向您介绍这个新产品，来自汇集的天然蜂蜜。今天教大家准备 Honey Lemon， 挤一些蜂蜜到你的杯子里。这种 special 盖子不会让你的 honey 乱滴。倒入一些水，溶解蜂蜜，挤一些新鲜的柠檬，有助于增强您的免疫系统，去除喉咙痒痒。高浓度天然花香，搅，你的蜂蜜柠檬完成了。不添加防腐剂，对于有喉咙痛或咳嗽症状的人非常好。价廉物美 ，super 好料，想买要快！现在有 special offer， 还有免费送货，西北五华。喜欢的朋友可以从这个链接购买。好料要分享，希望你喜欢，关注我们更多，爱你们，谢谢你。